几遍，找到的刻录笔记相似度最高也只有72%左右。一个人的笔记不会轻易变化。我明白了，笔画的微妙变化是在体现他对混沌杯感悟的加深。从他最后的刻录文字与图画两相对照可见，画中每颗雨滴所蕴含的意境，都被炼洛通过笔画表达出来了。如果说九羽混沌杯是在阐述本源法则，那么文字刻录就是在解释如何应用。他并非轻狂自我，他是在用自己的方式指引后人。我要抓紧时间领悟。连续闯过2层通天桥的波澜，依旧终日苦修。荣勋又得到宇宙国主的垂青，后来居上。而我，虽然有炼洛的刻录文字作为参考，但没有飘雪正文的帮助，终究进度缓慢。要闯过通天桥第1层，我必须另想其他办法。他站在这里好一会儿了，一直在看刻录呢。波兰，你也是来参悟的？不，炼洛的心得体悟不适用于我，这是3000年来一心潜修的沉着心性，值得一学。虽然他有着天才战总排名第1的头衔，3000年来也不乏被赶超、被轻视的经历。为了不落于人后，他恐怕体会了不少艰辛。体会艰辛，体会艰辛毋庸置疑，但他的出发点未必是与他人比较。我想，炼洛不是为了外部评价而改变行动的人。他之所以能一心潜修，是他只将自己作为对手。毕竟，比起超越别人，超越以前的自己，会让事情简单很多。波兰与炼洛同为天才战第1，他对当年炼洛心境的揣摩，或许比我更为贴切。你若想另找提升方法，不如去城外闯闯看。城外，九剑尊者提过混沌城有3宝，而其中的第3宝就在城外。兽，宇宙在初始状态时孕育出的奇异生物，将其核心吸入体内，有助于加快本源法则的领悟，故而又名混沌城第3宝。原来第3宝就是混沌兽。还有最后一句呢。祭出城门，生死自存。哎，这有生命危险。嘶吼声，好强的穿透力，好像是附近星球传来的，宇宙里也能传声。不对，这嘶吼声直击灵魂。能发出这等嘶吼的生物，实力绝不简单。难道？风，你得小心，我们这一届
已经有不少人被混沌兽杀死。我和乌卡也是好不容易从兽群之中把龙鹰带出来的。一个让修炼者参悟的圣地，为何盘踞着这么可怕的存在？显然，这是虚拟宇宙公司为了不让手下成员怠于修炼，给予的生存压力。你在城外恐怕不会受到保护了。龙云身受重伤，那我如果只身冒险，恐怕也……比起超越别人，超越以前的自己，会让事情简单很多。陆枫，外面危险，你先等我们。不了，我一个人去。陆枫，陆枫！不与他人比，只与自己比。波兰说的没错。回想以前，不管有什么凶险，我从未退缩过。我可不能输给过去的自己。对，从那儿传来的，是我的错觉吗？感觉那颗星球周围特别黑。混沌兽。靠近后，感觉嘶吼声更强烈了。啊！坚硬身躯，此天使收效甚微，甚至还会被抓住破绽，危及性命。前往初始宇宙参悟的100年内，若有突发情况，我无法及时赶回。各大势力会顾及我虚拟宇宙公司核心成员的身份，不会轻易染指地球。但虫族母巢可不管这些，万一他被唤醒，不是还有我吗？我就在地球留守，替你们看着虫族母巢。不错，老三，眼下你需要专注修炼，不用把什么事都揽在身上。不过，100年足以让普通人走完一生。虽然你与地球上的亲友还能通过虚拟网络见面，但在严格意义上，你们可能再无相见之日。没想到，从我们领证结婚到现在，一转眼都过了10年了。100年，要是也这么快就好了。总有一天，我会找到消除虫族母巢威胁的办法，然后回来。
昌博前辈。作为虚拟宇宙公司前屋分部的负责人，此段路途由我引你前往。到达总部需航行3年，在此期间，你可闲置虚拟空间修炼。虚拟空间的雨象山区域，不仅集结了天才战选拔出的1000名航行级成员，宇宙级、地主级乃至业主级的前辈也都在此修炼较量。虽然我的金角巨兽本体已达宇宙级，但每个层级的跨越，都意味着生命层次的跃迁。我与界主之间仍有着很深的鸿沟，更不用提像呼延博老师这样的不朽强者了。好在作为核心成员，我们的待遇相当丰厚。只要突破层级，公司就会提供资源，强化身体直达同级9阶。内部积分还能购买外界千金难求的宝物。不过，我们的培养方案陨落率极高，每届天才战入选者，1000万年后能活着成为不朽的不足10个。强者之路道阻且长，我深感压力。决意在这3年潜心修炼。3年苦修，我确有进步，但越是深入，就越感到宇宙本源的深不可测，以及宇宙运转的玄奥繁杂。这令我越发渴望开启新的征程。前方就是虚拟宇宙公司总部了。周围的那些天体都是非常可怕的科技武器。总部的科技竟能在宇宙中铸造如此庞大的陆地。出发，开启宇宙通道。好难受。初始宇宙和元宇宙的时间流速不同，通道内的时间流速错乱，你们难受是正常的。到初始宇宙了。星球有寿命，宇宙同样有寿命。初始宇宙是独立于我们所处宇宙之外的新宇宙，其外部密度与时空曲率都趋于无限大。由于初始时期，宇宙正不断完善自身，本源运转法则就会外显，领悟起来要容易得多。因此，参悟名额也就无比珍贵。那丝线上漂浮的密文，竟是宇宙运转法则。混沌城是此处唯一的城池，也是初始宇宙演化的起点，历史比大多数宇宙国还要悠久。
混沌城有3宝，第1宝是可见的宇宙运转法则，第2宝就在城主府中，我会领你们前往。至于这第3宝，则在混沌城城外，实力不达者勿擅自探索。浑身好似被一股温润的能量包裹。这是此地特有的混沌气，具有蕴养万物的力量。这便是混沌城城主府。混沌城的城主，该是多么强大的不朽存在！这些就是新来混沌城的那批小家伙吗？留有52位超级存在顿悟时的刻画图案，代表了52种通往巅峰的大道。悟透一尊混沌杯，即可成为宇宙中真正的强者，开辟宇宙国亦是轻而易举。此行每人皆有1次参悟机会，时间为7天，只能选择1尊参悟。现在，做出你们的选择吧。就是他，九羽混沌杯。继续钻研空间本源大道，才是最适合我的强者之路。你们选的什么？巨斧混沌杯。好巧，我也是。据说这是巨斧斗武场创始人留下的。这股惊人的压制力，这是2名不朽之间的交锋。这就是不朽存在吗？力量爆发，甚至能撕裂空间。混沌城禁止私道，擅自动手的一切后果，都是他们咎由自取。城主出手了。瞬间强行中断宇宙运转，混沌城主就像是这宇宙的主宰，甚至都没有现身，只是一个意念，2名不朽就被化为飞灰。我跟随主人6000多万年，见过的最强者是宇宙尊者，他们纵横宇宙亿万年，个个实力不凡。但现在看来，这位混沌城主才是最巅峰的存在。我们都自认是绝世天才，而浩瀚时间长河中，却
难有几个混沌城主这般的存在。这种渺小感，让我有了小时候抬头看天的感觉。但当年的我也未曾想到自己能走到这里。努力修炼，或许有一日，我能离这般强者更近一些。每座混沌碑的存在时间都已超过100万纪元，它们都是虚拟宇宙公司乃至人类族群的至宝，请各位珍惜这次参悟机会。100万纪元是相当于地球时间的100亿年。地球也不过46亿年历史，混沌碑立碑初始，地球甚至都还没有诞生。这等古老存在，会记载着什么样的奥秘？